job. I'm the king of the roof. 真是太变态了，太变态了！骑马耶夫真是太变态了！你以为骑马耶夫仅仅只是实战全胜全终结的战绩吗？不，其实他远比我们想象的更加变态。目前 UFC 保持全胜战绩的选手有很多，但他们的全胜战绩只是在职业生涯内。多数职业生涯全胜的选手，在业余比赛时期以及其他格斗项目中均有输过比赛。咱就说 UFC 轻量级的不败之王小鹰哈比布，其职业生涯29战全胜看似多么的无敌，事实上他在早期的3搏比赛中输过一场，但要说骑马耶夫那真是完全没输过呀。经过小编本人一番搜查后发现，骑马耶夫在参加职业比赛之前打过3场业余比赛，这3场业余比赛也全是在前2回合终结对手。我们都知道骑马耶夫出身于摔跤，那你可知道他的摔跤战绩？真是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吓一跳。骑马耶夫参加过24场摔跤比赛，竟然也是一场都没输过。也就是说，骑马耶夫整个格斗生涯中，不管是摔跤还是综合格斗，他都未尝一败。那么接下来我要说的才是他最变态的地方。看到这个数据了吗？这是骑马耶夫最近的6场摔跤比赛，这6场比赛中他直接将对手风铃拿下比赛胜利，并且这6场比赛中有2场是冠军战。冠军战把对手风铃是什么概念？他不仅是在摔跤比赛中把对手封零，你可能不知道，在他最近的3场 UFC 比赛中，同样也是将对手封零拿下比赛。这其中就包括中国一哥李景亮，这是骑马耶夫格斗生涯中的第1场比赛。看看他有多自信，他上去直接就是一个后手拳接抱摔，对方坐他断头台却被他砸到地面。进入地面后，他表现出了极强的地面控制力，对手试图在站立上压制他，结果被他附了魔一般的后手直拳轰倒在龙边。骑马耶夫试图补刀终结未果，在经过一番强势的地面蹂躏后，最终使用一记打死脚降服了对方。这便是骑马耶夫的第1场 MMA 比赛，有强势抱摔，有重拳击倒，有地面压制，有柔术降服。在这场比赛中，他不仅表现出了绝对的自信、全面的技术，同时也表现出了高超的拳商。一位顶级选手不仅要具备过硬的身体素质、精湛的技术，更要具备一个精明的头脑。骑马耶夫之所以能够在这么多场比赛中将对手封零，正是因为他头脑比较精明，会算计。正是因为他吃准了对手的弱点，才能快准狠地将对手封杀在自己的强项之中。骑马耶夫虽然还没拿到冠军，也没对战过高排名的选手，但从他目前的各项数据来看，已经远远地超过了其他同时期的冠军选手。据小编本人分析，若是骑马耶夫的抗击打和体力没问题的话，干掉乌斯曼拿下次中量级冠军指日可待。